第一，我出走半生一个人，那是我的选择，并不是我牛美丽没人要。第二，我跟你那么多年朋友，我哪句真话哪句玩笑话你听不出来啊？就算你是要给我介绍个对象，你也给我介绍个像样点的吧？就那样，这叫什么呀？我真没想给你瞎介绍，我承认我这哥们儿是有点穷人乍富，但人是真好，真实诚。这是一大孝子，他现在单身，纯属让他爹妈给耽误了。要不然他一北京爷们儿，是吧？条件再差，找一姑娘这不是难事儿吧？可他就是觉得自个儿这条件，再加上爹妈身体不好，他就别拖累别人了。所以到现在一直单着。现在把他爹妈送走了，又意外得了点钱，人家也想找一女的安安生生的过日子。你知道你这叫什么吗？什么？中老年男性妇女化。你每天你怎么就操那么多心啊？我回回见你，你回回跟我伤感。我现在给你介绍了一个，你还怎么那么多屁话呀你？谁还没有过脆弱的时候啊？我今儿脆弱完了，我晚上睡一觉，我明儿照样享受我的单身生活，用得着你上蹿下跳的给我张罗安排什么相亲吗？再说了，我北京就你这一个朋友，我不跟你伤感，我跟谁伤感去？哎，你干嘛去啊？怎么着？哎，干嘛？你干嘛去啊？你干嘛？不，我送送你啊。用不着，省得你又觉得我一个人无依无靠的。我就是要让你看看，我一个人过日子，我照样啥都不耽误。哎，哎。美，哎呦，哥们儿，美，别美了，刘丽美，睡吧，行。哎呦喂，我喝。慢慢的流，也赶不出的口，我列在我的心头，雨下在我窗前，玻璃也在流眼泪，接受的人都看起来比我幸福一点，用寂寞来自言。当热恋过后，最害怕平淡。谁的誓言经得起时间？你看，还是我们家大福子有本事啊！2瓶二锅头就把事情给办成了。我说什么来着？福子就是干大事儿的人。说实话，我也不知道我自己这么厉害，我现在觉得自己特棒。哎，你觉得这么厉害，你给他涨涨工资吧，省得让他们家那爷们儿3不5时的闹。你不给我挣钱，我拿什么给他涨呀？
来，福宝儿，来给我们家小雨介绍一下你这发福的经验啊。我跟你说啊，这减肥啊不容易，但是增肥容易呀。首先呢，你就要吃好吃的，什么好吃呢？不健康的食品，对吧？什么膨化食品啊、烧烤啊、奶油啊，就这些，越不健康越好吃，越好吃你越多吃。然后第二点呢，就是你少动，你能坐着别站着，你能躺着你就别坐着，懂了？懂了。说白了就是馋跟懒呗。你这哪儿经验呀？你这不全本能吗？这叫胖的艺术，你懂吗？你怎么说话那么难听呢？你粪坑里出来的呀你！哎呀，好了，那行，就这么决定了。接下来这1个月呢，我们就吃遍北京城好吃的，也要把我们家小雨啊给踹肥了。好。哎呀，我这也困了，要不你们先走吧。好了。福子，你留一下。啊。福子。给我提成啊！哇，这不好吧？黄导演这是口头答应的，你谢谢您，谢谢牛妈，你对我真好，谢谢。美的你啊，合同还没签呢，你就想拿提成？你当我慈善机构呢？你看清楚了啊，这是我所有的积蓄。接下来1个月呢，好吃好喝的伺候他。我觉得呀，我有必要给你提个醒儿。他呢，每天饲养标准就是200块钱，吃什么去哪儿吃你来决定，超了预算，钱你出。凭什么呀？怕在他身上，又没怕我身上。福宝儿，你是要干大事儿的人，你怎么能在这种地方斤斤计较呢？他胖了，才能接近这个角色，才能离他的理想更近一步。咱们应该支持他。那我不想干大事，行不行？滚蛋！来了。哎，你怎么会找到这儿来的呀？哎，你怎么住这儿？这不是披萨店吗？啊，我承包了3年，现在餐饮行业不是不景气吗？那年轻人都爱点外卖，外卖有什么好吃的？哟，那多可惜啊！这半途而废嘛。你会说话吗？什么叫半途而废啊？我这叫灵活调整产业方向。我现在做的是文化产业，那生产的是精神食粮，这叫上了一个台阶。这上了很多台阶，你看。找我干嘛呀？啊，我不是昨天喝大了吗？我真怕我冒犯你了，所以特地登门跟你说声对不起。冒犯？什么叫做冒犯？我这人呀没有酒量，我是回回喝酒，回回断片儿。以前跟老佛他们开出租的时候啊，每回喝完酒，第2天哥们儿都骂我说我呀闹酒疯。我真怕我昨天晚上，我先跟你说声对不起啊。那帮人我知道，你别听他们的，他们就欺负你这样的老实人。你昨天没喝多，你就是喝完了嘛就睡了，那这呼噜打得跟放雨后一样。不好意思啊。啊，对了，这是我送给你的，车里还有呢。啊，不用，那行，你进来坐会儿吧。好。来，东西给我吧。哎，嚯，你这地方东西真全乎哈！厨房、洗手间、酒柜，川菜、粤菜、鲁菜都能开起来啊！我还想开酒吧呢。我住哪儿啊？住我那儿，我那全是房子。那不行，我就给你买一套呗，用你的名儿。坐吧。哦，这些有钱人真是。我听老福说你最近得了笔意外之财，你是中彩票了吗？给我分享分享你赚钱的经验。我哪有什么经验呀？我就是命好，赶上拆迁了，我那一大片西瓜棚都给拆了。
哦，这样，哟，那应该不少钱吧？你们这些过惯清贫日子的人就是这样，一有钱吧就乱花。你别以为我看不见啊，老夫家里那些山珍海味，是不是都你买的？老福啊，人特好，以前啊总是照顾我。是，这人好归人好啊，你也得有点理财的观念。你说你这人啊，昨天喝了点酒，还咋咋呼呼的，非要给我投资。人家都说了，有财不外露，你也就碰上我。虽然吧，我是爱财，但是我内心还是个坚强、独立自主的女性。你要碰上别的女的，你试试，把你骗得一愣一愣的。我理财这事儿，我真是一点都不懂。你不懂，我懂啊，老夫也懂啊。反正咱们都喝过酒了，以后就是哥们儿了，有什么帮忙的，义不容辞。好。比如说这瓶酒，它就是一种投资。我买的时候3800，现在我原价卖给你。过个5、6年，这酒价就是翻番的涨啊！真的？不信啊？愣着干嘛？赶紧掏钱啊！啊。爸，问一个具体问题，你们怎么把我养这么好的？就你，还用得着我养？你说你从小到大，除了家具，什么没吃过吧？冬天的白菜帮，夏天的西瓜皮，只要能咽得下去的，甭管好赖，全往嘴里塞。陈年往事咱能不提了吗？那你还问我？就咱们院里这棵大榆树，怎么死的？你还记着吗？那上面的榆钱年年刚冒芽的时候，就让人给薅秃噜了。这你干的吧？哎呀，你能不能别老这么糟践自己亲闺女？我这叫糟践吗？你告诉我，刚才我哪句话夸张了？好，我问你正事儿啊。好嘴里那个戏，差不多搞定了，但是呢，导演让他增肥，1个月20斤，这不是几串榆树钱的事儿。哪个戏啊？就上回那混蛋，啊？你女儿亲自出马把这事儿办成了，嘿。哎，你还真认干爹去了？我看那孙子也有病，演艺圈的人变脸怎么比翻书还快？人家那叫大度。增肥，那就吃呗。哎，减肥不容易，增肥还难吗？难，妈呀，这对于我和牛妈来说，现在是一个特别难的问题。吃什么呀？不在吃什么，在于怎么吃。关键是得吃出气势来，知道吗？就跟你似的，吃什么都跟吃自助餐一样，可劲儿揣。自助餐，我怎么没想到呢？哎呦，爸，你太聪明了，真的不愧是我亲爹。你以为你长成这样？我长成这样什么？比你好看多了。不是，你该吃啊，反正咱不干演员，你是咱家大阿福。哎，吃点甜点。哎，我真吃不下了，我真吃不下了。你吃一点。我现在只想吐，我现在跟你说话我都想吐。你晚上吃啥去了？那你先睡会儿。睡会儿等晚饭再吃啊。我刚吃饱，我能睡着吗？你就在这躺着，啊，楚总，吃一声啊。行了吧，二位？哟，晚饭了，你得麻烦师傅家，我这泡2个麻辣锅。想什么呢？我这当哪儿了？告诉你们俩啊，我已经盯你们俩3天了，每顿都超时，闭餐了还赖在门口。我这当什么地儿了？拍2张照。干嘛呀？拍什么照片？哎，我告诉二位啊，我已经把这照片上传到我们总部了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公司旗下任何一家分店将不为二位提供任何的服务。现在请二位马上离开。快点，麻溜的。
这儿干嘛呀？这不是你原来上班那地儿吗？哎呀，你甭管，你就去那边等我啊！快快快快！干嘛呀你又？人缘好吧？不嫌丢人是吧？啊？之前咱俩被自助餐厅给封杀了，来这超市之前去了2超市被人赶出来了，你连老东家也不放过。当员工的时候就没少占便宜，现在当顾客还这样。我告诉你，我是增肥，我不是要饭，自己吃吧。不嫌丢人你就吃。哎，我错了还不行吗？哎，你等等我。增肥真难，这个要说难呀，旧社会闹饥荒的年代，那个时候的人想吃东西都没得吃，那个饿的都走不动道儿，啊，能吃啥？吃个树叶子啥的得了，然后就躺着睡着，醒了之后看看这草啊，什么树叶子呀，长没长出来？那长出来呢，就吃一口；那没长出来呢，就继续躺着，这样没消耗嘛，对吧？然后好多人躺着躺着就死了。你是什么年代的呀？为什么说话这么老气？躺着，对呀，我怎么没想起来呢？我就让郝泽宇成天躺着，我去给他做饭，让我喂给他，这样只进不出，肯定能胖。你还做饭呢？不会有毒吗？我下方便面可好吃了，放点午餐肉、鸡蛋。现在就有点饿。咱悠着点行吗？最近这个体重啊，好像有点啊。你看，黄油攻略有用吧？立刻见效，重了1公斤。来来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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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。我们再吃碗面，来。不刚吃完吗？怎么又吃啊？刚才那是早饭，这是早午饭。土人洋人都知道，这叫什么 brunch， 洋人都吃 brunch 啊。来，我喂你，你别动，不然你的卡路里就会燃烧太快。不行，干嘛呀？你回来你吃点，你先吃点。你怎么着？我还给你放动画片看啊？你小孩啊你？我肚子疼，我上厕所。上吗？事真多。哎。你怎么上个厕所就少了1公斤啊？你把脑子拉出来了？就说那废话，本来就肠胃不好，天天给我灌那黄油，那能不拉肚子？不是，那怎么着？牛妈总共给我200块钱，对吧？你还指望天天吃得跟大熊猫似的？那我肯定把最好的那顿留到晚上，你这样好吸收啊。小姐身子丫鬟命，吃点便宜的还拉肚子。可是得找个菜谱去跟你学做饭。先把这个给我吃了，来。喝点热汤吧。吃面。哎，你说你是怎么长这么大个的呀？是不是你从小你爸老喂你那黄油吃？那得问我爸，我爸做饭可好吃了。我知道了。哎，那么会挑事儿你啊？是你挑错我闺女来的吧？是不是啊？那给你做饭还让我干嘛呀？我给你搓澡得了。爸，您做饭多好吃啊！您做饭是要放在清朝，您就是御厨。甭跟我这儿废话，连哄带骗把我弄这儿来，就为给他做饭呢？啊，我真孝顺你啊！老夫，不愿意做我也不愿意吃呢，真是你有话说话呗，老动什么手啊，老师？呵，我不打他，我打你！哎呦，来点。你们干嘛呢？这么热闹？哎，老傅，我把菜都买了。哦，菜呢？这手机 APP 我下单啊，说是3公里之内半小时就送到，估计这点也快了吧？哎，你们仨什么意思啊？你不是增肥吗？我来帮你看着点儿。啊，老子一口哎，都吃。你干嘛去？哎，别拦着他，让他牛，千万别吃我做的饭。
这么快就肚子饿了。来，小雨。回来，你别管。哎呦，来了。哎，您好，我是小苏，这个是您在苏宁小店上买的蔬菜，3公里内半个小时就到达，您签收一下。哎呦，谢。除了网上购买啊，咱还有实体店，线上线下都一样。哦，谢谢啊，辛苦。那把门给我带上。哎，老福，快！哎呦，真是哎，老福你看看，刚从肚里出来一样。请吃饭呀，饭好了，哎呀，还热的，可香啊，小雨。你吃不吃？不吃，我怕你毒死我。你们俩吃去。你们俩也不去是吧？那我周桌了啊。胡子，犯什么贱呢？开饭了。我的妈呀，老福，怎么样？这菜真香！那哎呀，真香！你不看看谁做的？等我有钱了，我得给你开个饭馆儿。把筷子递给我。送到家门口都不行，还非得送您进屋啊？这不是有事儿找你说吗？什么事儿？哎，我把丑话说的巧了啊！我今儿就是冲着你们俩，被迫我做了顿饭，没下回啊！哎，老福，这欠条你先拿着，我还有事求你。哎，别！您千万别求我，您这肯定有套等着我呢。今儿你不也看见了吗？你那孩子要是胖不起来，他就接不了戏。他要接不了戏呢，他就得疯。他一疯，我就是死路一条。哎，我要死了，你们家福子能好到哪儿去啊？你忍心吗？别让我不知道，你死不了。哎，全世界人民都死了，你还能跟动物们好好活着呢。再见。你坐下。干嘛？老福，我给你看。你看。我看这干嘛呀？哎呀，你看嘛。哎，对了，我还忘了问你个事儿呢，你是不是卖给顾大鹏酒了？对呀，你不说我还不来。我留300，对，给你好东西买点吃的。这种坑蒙拐骗的钱，我花着不踏实。怎么就坑蒙拐骗了？我卖他那瓶酒，我存了好几年呢，我1分钱没价他，按当年价格卖给他的。这要不是我缺钱，我才不舍得买。你可真会见缝插针呐，欺负我们那哥们儿傻是不是？有谁是真的傻呀？我卖给他酒，他骑虎难下，他就买了。一呢，我是给小雨挣点口粮钱；二呢，我也是想让他知道我是个市侩的女人，让他呀对我死了那条心。牛美丽，哎呀，你别啰嗦了行吗？我也不想让你白干。我卖完之后，我就剩这么点钱了。等我以后宽裕了，我加倍补偿你行吗？你这欠条你先拿着，明天从里边扣3000，成吗？别，刘美丽，你是真鬼迷心窍了，让我给这小子当司机，我是哑巴吃黄连。我闺女做24小时包身工，那是她傻。你不没事偷着乐，还拉着我去给人当厨子。哎，母儿俩在你眼里怎么那么贱呢？我要不是被逼到这份上，我能张这口吗？这么多年你还不知道我是什么样的人？我是爱占小便宜，可我占过你福方树多少便宜？想当年我好的时候，行，明儿一大早我就把这车卖了，把钱还你，以后咱们少来往吧。
最近这边总是晴朗，空气很暖，别挂念。吃。你还好吗？一餐一饭，晚安。来吧，爸爸，泡脚了。哎，别，怎么人动手弄我了？无事献殷勤，少劝我啊。谁敢劝您啊？是吧？您是我们家老大。这个，您自个儿的事儿呢，您就自个儿跟牛妈说。这个以您的脾气，我是觉得牛妈给你买过这么多的衣服，那肯定得还给人家吧，是不是？还有咱家那些酒也都是牛妈拿过来的，那既然要划清界限，咱就要做到不亏不欠，对吧？也得还回去啊。但我得提醒您，那好像不少钱呢。没关系，都算挣钱，一共多少？赶明儿我一块儿给他。哦。哎呦我行了啊。您说，您年纪这么大了啊，脾气呢就别这么暴了。这牛妈要真想算计，她用得着算计您吗？您这有点得理不饶人了。这说完狠话之后，自个儿又气半死，然后过了劲儿之后，自个儿又后悔，您至于吗？我就觉得你牛妈是让猪油蒙了心了。哦，让他不管不顾的，他不管不顾就算了，还惦记咱们家人了。咱不说牛妈啊，是谁让您昨天又多做一份新的备给郝泽宇的呢？我怕糟蹋东西，自当喂猪了。哦，来，再加点。行，这台阶儿啊，我给您铺着。明儿晚上您来，我就说呢，我是哭着喊着求您来的。从小您就教育我，这个要雪中送炭，您得当表率，不能说一套做一套，是不是？我不去，谁爱去谁去。您不去啊？不去。哦，嘿，泡脚。哎呦喂，出去。不去。哎呀，不行。哎呦，活血化瘀吧？什么化瘀？退毛呢？你这，你成心吧你啊？成。哎呦，我不是为了你好吗？啊。来，喝口水吧。早知道我说苏宁易购上，我去买一个那个智能的电饭煲，30天包退，365天包换。快点！哎，爸，呵啊！干嘛呢？这是？我拉了一天活，就惦记我闺女吃饭了没有？我就是贱我。你不是贱，你是我牛美丽的救星。怎么了？这是？做饭烫了，手切上了。这流血了吧也？肯定起泡了。你说你们真……那小子吃了没有？没有啊。都那么能个儿，他妈叫我来干嘛来呀？来，喝啊！看，嚯！重新吃吧。老福，我啥也不说了啊，都在酒里，我敬你一个。我都是为我闺女啊，福子尝尝好吃吗？我等会儿再尝，爸，我也冻在酒里了啊。不，杯子放下，我什么乱呢？来，为啥不能喝？哎呀，我替他喝，一杯酒磨磨唧唧的，你也干了啊？
感人了。古有桃园三结义，今有美丽一家人。我决定了啊，我要把牛美丽娱乐股份有限公司的股份分给你们几个。老头，嗯，还能整吗？您能保证不吐吗？啊，我们这可都为了你增肥。嘿，看把你给弄的！告诉你老佛，今儿你要真把我给喝吐了，吐出来多少原封不动，我再给他们吃回去。这话听着恶心，那我今儿还真想看看。整一个。快听爸话，动啊这是。快点！5猪蹄儿，前蹄儿啊。怎么着？家里有人坐月子呀？啊！冷静，会消耗卡路里的。来，躺下，坐着。姐，慢点您。买安全旗吧。没错，泡面吧。加个蛋哦。水喝。哎呦，这什么呀，这么甜？我放糖啊，有糖分才能长肉啊。人家不能往死里这，哦，爸，再喝点。爸，不是你怎么又买猪脚啊？吃猪脚它不长肉。我倒是想买鲍鱼海参，你给钱呢？不是，那喝回那个鲫鱼汤，喝鲫鱼汤那几天，他那个体重长得挺快的。哎，个大柱，千万别鲫鱼汤了啊！我那几天喝的我这胸胀，我都觉得自己快下奶了。毛病。哎，好，快，怎么了？我怎么今儿看这老头不太高兴啊？你跟他说什么？你没跟他说什么呀？我就跟他说，你体重一直没长，让他想想办法呀。是不是傻？是不是傻啊？那老头自尊心多强啊！这每天吭哧做饭，一件没效果，那肯定受挫呀。不是，关键我这体质就是这样的，长这么多已经不容易了，你跟他说这干嘛呀？快，你去跟他说说好话，鼓励鼓励，快！不是，那一家人不说两家话，我爸没那么小心眼儿，小心眼儿吧？这不是小心眼，不小心眼，哎呀，都在呢。哎呦，今儿别吃猪脚了，你能不能买点那个母鸡什么给我们补补？这小雨都好几天没长肉了呀！闭嘴！你，还你，你们俩人出来一下，鼓励啊！来啦！yes。过门。你们俩要嫌这嫌那的，明儿你们自个儿买菜去。这小子胖不起来，别赖我。爸，你怎么这么敏感焦虑呢？你这是更年期吗？我焦虑是因为照现在这吃法，那小子没胖呢，我这老底儿都让他给吃没了。不可能，我都吃您半辈子了，您不好好的吗？你就一张嘴，那小子饭量一个顶你仨，连你牛妈算上，够喂一幼儿园小班了。来，你看看账本。妈呀，这买个肉每天你要200块钱啊！那当然了，不说让你什么长胖买什么吗？你是要把那小子吃胖喽，不是吃死。有句话叫病从口入，你懂吗？你当时黑心农场养猪呢，什么都喂。行啊，你要是觉着没毛病，那赶明儿我进饲料去。我好像听说那个郊区的那个早市，还能便宜点，要不然明儿我去那儿看看。便宜不了多少，
行了，吃吧。反正我就提醒你们一下啊，你们把嘴都闭严实了。真没钱了，我就拉你们俩身上的肉喂他。进来帮个忙吧。把这菜先洗了。你快去洗。爸爸加油，快洗菜。加油，怎么没油了都？加油了。Hello， 各位老铁，晚上好，欢迎来到我的直播间。吃播，我相信你们已经看了很多了，是不是？但是，实打实的在短时间之内增肥10斤，你们肯定没有看过。所以大家呢，有钱的捧个钱场，没钱的捧个人场，点点关注，甩个分享，怼小红包，漫漫长夜，希望我的胃口能换来你们真诚的笑容。给你们看看我今天吃的都是什么。好香啊！真好吃。多给我刷点礼物啊！欢迎你。哎，我看见这位老铁说我是明星啊，猜对了。哎，你看，这又有人说了啊，越猜越准了啊！有人说我是选秀出道的，没错，我就是选秀出来的。而且呢，我们这种人跟韭菜似的，每年都能割一茬的那种。啊，点点关注，刷礼物啊！这是大哥，你说我不是网红，是不是？那你也有你这打字的功夫，对吧？你给我刷礼物，给我打赏，对吧？那我不就成了网红了吗？啊，不要停下你的鼠标，好吗？你看看，你们真的是神通广大，刷礼物啊！好，老铁们，这最后一点我也吃完了啊！让你们看看我今天的这个战利品啊，骨头吃完了，一盘子的猪蹄儿吃完了，还有这个红烧鸡翅，也吃完了。好了，今天我完成我的任务，谢谢你们收看我的直播，明天晚上我们不见不散，比心，拜拜喽，拜拜。小雨，喝口水，顺。这就是你说的赚钱的办法呀？强颜欢笑，一下吃这么多，你这不把身体给吃坏了吗？赚钱哪有不辛苦的？你那时候在超市卖货的时候，不也得强颜欢笑吗？是不是？这在哪儿到哪儿，挺好。我要把手做点。还有这些东西是你爸做的，吃着起码放心嘛。哎，先别说那些啊，你们猜猜，就这么一会儿，我挣了多少钱？2000多。这群人这心里都是怎么想的呀？能不给个块8毛的吗？这就跟过去在街上撂地摊看耍猴的一样，只不过就是从大街上挪到网上去了。我看着都像给钱了。老福，你净沾刷不腰疼。你过来，你坐我这儿，你让他们刷你，你看他们给你钱吗？真是。我觉得这事不行，你不能靠着赚钱。行了吧你，这反正怎么着都得吃，是吧？这么吃还能创收，我觉得挺好。小雨挺棒，小雨挺好的，你真是牛妈的心头肉。你再喝点水顺着吗？以后可别这么吃了啊！挣钱也不能不要命，听见没？平时叽叽喳喳的，今儿怎么哑巴了？我跟你说吧，你
你今儿在门口说的话，郝泽宇肯定听见了。我觉得他今天有点疯。你管他疯不疯的，能赚钱就行了。哎，有吃有进，好歹不是个废物，我觉得挺好。这不是一个正经路子啊，明儿我得劝他。我看你倒是有点疯，不是你当初逼人吃黄油的时候了。你是没看见他直播的时候？不是我看着，说实话我都心疼，这就往伤口上撒盐呢。当演员不就让人看的吗？啊，他吃个东西1钟头赚2000是撒盐，那你爸我拉一天活赚几百，这算是慢性自杀吧？台上1分钟，台下10年功。我觉得这小子呀，除了长得人模狗样的，身上也没什么功，就剩下这点心气儿。有句话叫“不疯魔不成活”，你们觉得他疯？我倒是觉得这是能成事儿的劲头。哎，哎爸，你回来买一点那种个儿特别大，然后就是好消化的东西，这样他回来有人给他打赏的时候呢，他就可以吃这个，你懂我意思吧？对，我怕他吃坏了。啊，你放心，我有数，吃不死他。多久的好久不见，曾以为再也不见，青春的执着坚决，换一张笑脸，放下痛过的月月年年，回避的记忆断片，此刻交叠了视线，不再是解不开的结。我们掉入爱所愿，不再是一厢情愿，遗憾轻描淡写，流失坏的泪，从此没有心事了，如爱所愿，学会自己和解，成为被幸福